中国是竹子的故乡，也是全世界最主要的产竹国，竹林面积占全世界面积的三分之一。不过这些竹子生长速度极快，而且密度极高，只靠大熊猫根本吃不完。数据统计，我国每年约有 1.1 亿吨的闲置竹林面积得不到利用。不过竹材也是一种性质优良的生物质材料，具有极其优良的物理性能。相对于普通木材而言，竹材的弹性高，韧性强，且顺纹抗压强度为木材的两倍左右，抗拉强度更是达到25倍。对此，我国根据竹子的这一特性打造了一项黑科技，竹缠绕复合材料。竹缠绕是一种通过对集成竹材、层基竹材、竹纤维板或重组竹材等竹材半成品的爆切加工获得薄竹片，然后将薄竹片作为一种增强材料使用低成本的氨基树脂进行胶合连接，采用网覆式机械缠绕工艺制成所需要的制品形状技术，打造成的制品抗压强度可以达到 C30 混凝土的强度。对此，我国利用竹缠绕复合材料就研发出了一辆高铁。在位于浙江萧山的复合材料科技公司内，科研人员经过12年潜心研发，发明出了竹缠绕复合材料技术，目前已获取国内专利160余项，申请国际专利26项。同时，他们还打造出了世界首辆竹缠绕复合材料车厢，该车厢整体呈白色，中间有一条绿色的直线，其强度比传统车厢更加坚固，而且具备传统车厢没有的抗拉伸性，重量也降低了约1/3。如果我国高铁大批量使用竹缠绕高铁车厢，其列车整体重量可下降约1/4，极大节省列车动力，可以更轻松提速。此外，相比传统的金属材料而言，竹缠绕车厢具有低碳、绿色、成本低、原材料可再生等优点。更重要的是，对降低碳排放的贡献非常大。如果将中国每年 1.1 亿吨的闲置竹资源全部用于生产竹缠绕复合材料，节能量相当于中国年均能源消费总量的 3.3%， 减排量则相当于中国年度二氧化碳总排放量的 3.5%， 为中国的能源危机和资源危机开辟了一条新渠道，也为全球环境保护做出巨大贡献。除了高铁车厢外，我国还利用该技术研发出了世界首个城市综合管廊。2018年4月24日，由中国打造的竹缠绕综合管廊在内蒙古自治区铺设成功。该管廊每段最大直径3米，长12米，重12吨左右，重量相比传统钢材管廊减轻了5倍。施工时只需要一台25吨起重机就能安装，一天最快可以安装约120米，安装速度是传统管廊的10倍。除了重量轻以及成本低外，竹缠绕复合管廊性能上也更加优秀。经我国化学建筑材料检测中心检测认定，在同等埋深和受压条件下，竹缠绕城市综合管廊的抗震、抗沉降能力、保温防冻性、耐腐蚀性等均优于混凝土管廊。此外，该综合管廊还安装了传感器、芯片以及激光测距仪等检测技术，实时检测管廊的受热变形状况，使该管廊的使用寿命超过100年以上。基于诸多优点，目前竹缠绕技术已先后列入国家发改委、科技部、环保部、工信部的国家重点低碳项目转化推广清单，并列入国家“十三五”重点研发项目。这可是让许多国家都眼红的一项创新技术。目前，我国已与尼泊尔、缅甸、菲律宾、埃塞俄比亚等多个国家达成竹缠绕项目合作协议。其中，尼泊尔在未来3年内将有10个以上竹缠绕项目在海外建成投产。我国在2020年也将建成竹缠绕复合材料规模化生产单元500个，年产量达到1000万吨。届时，竹缠绕技术还将进一步推广到交通运输、军工装备等多种产品，广泛替代钢筋、水泥、塑料和玻璃钢等传统高能效、重污染的工业材料。我国科研人员曾做过调研，每生产1000吨竹缠绕复合材料，仅仅只需要消耗约2500万吨的竹子，而钢材想达到同样的产量，需要消耗4500万吨粗钢原料以及2280万吨煤炭，排出的二氧化碳也达到3000多万吨。可以说，竹缠绕复合材料堪比发电领域的核聚变技术。
在未来的某一天，说不定我们身边的传统材料都将由竹子来代替。